第42届自由杯国小组团体桌球锦标赛，8号到12号，一连5天，是在台东县立体育馆进行激战，一共有来自全国的193支国小队伍参赛，合计超过2000位的选手报名参加。县长黄建廷是勉励所有的参赛选手以球会友，也希望大家在比赛之余可以到台东县内各景点来参观，也欢迎台东乡亲到现场为选手们加油打气。场上小选手们聚精会神，发挥最佳实力，与来自全国国小桌球好手竞技，希望为学校及个人争取最好的成绩。自由杯桌球锦标赛是全国少年桌球三大赛事之一，台东县时隔2年再度承办赛事，来自全国各国小193支队伍，合计超过2000名选手报名参加。台东县长黄建廷期勉所有参赛选手以球会友。各个县市，我们总共195支队伍，这个超过两千位的。选手跟队职员工来到美丽的台东，我们很高兴今年的全国自由杯这个桌球的比赛能够回到台东来办理也要特别感谢我们桌球委员会这个极力的争取用心的来办理，我真的是李基业李主委他对桌球这个运动非常的热衷不止他自己喜欢打他也把这个运动在台东推广的真的是比以前都还要更好，我们非常感谢他。桌球这个运动是非常适合我们东方的一个运动，我们高兴看到越来越多的小朋友投入在这个运动里面，来参与5天的一个激烈的桌球比赛，特别是这次有来自全国196个队伍，总共要5天的比赛。再一次的感谢我们辛苦的工作同仁，因为以台东桌球委员会要单独承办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非常的辛苦，所以我们有好多的协力单位。那也感谢体育场这几天的无私的协助我们会用到相当多的场地，也非常感谢所有的协力单位。也希望我们这5天能够以球会友，大家能够打得非常的开心。过去台东县也有不少桌球好手，不过最后都到外县市就读及训练。台东县桌球委员会主委李金业希望县府能研商相关措施，将好手留在台东。台东优质的旅游环境备受国际肯定，黄县长强调比赛之余也希望大家多多到县内各景点参观，感受台东的好山好水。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